我的这个100公里挑战。今天这个刷马路刷到了这个闵行这边，你看我这个，哇，真的现在还是汗，啊，现在好饿，先搞杯咖啡喝，喝完咖啡之后再吃点东西，大概到5:30-6:00之间的时候继续再刷。好的，真的好多好多骑车的，骑车刷到了定西路，点了一个这个重庆的碗杂面。在上海啊，我就只吃到过2家好吃的碗杂面，一家就在这个定西路，还有另外一家在豫园路。像这个比星，这是他们在上海的第一家店，就开在了这个静安寺公园的门口旁边。他们的一些特调咖啡的菜单呢，就是我和喵二哥我们一起来给他研发的。那就帮我做一个，你看哪个快一些？不好意思啊，你马上就要打烊了。没事，不影响，不影响。哎呀，赶在了打烊前喝到了最后一杯，好开心。真的是今天晚上走了一晚上，你看我这个衣服啊，我把这个袋子拿开，看到没？这个出来了，看到没？坐这边喝一下喽。他们的这个特调的这种咖啡，它能做到20块钱一杯，我真的觉得太牛逼了，而且真的好喝。来 ，cheers， 走一个。其实比星咖啡他们已经把这个咖啡把它饮料化了。我们在给他们做研发的时候，其实他们这个定位就很清晰，就是说他没有特意的去给大家传达说我用什么样的咖啡豆，我这咖啡豆产自哪里，烘焙度是什么样子，但是就是喝着好解渴好爽。今天来跟着这个喵二哥来打卡这个 TD Coffee Shop， 现在拍照的这一款就是由喵二哥亲自研发的这款。Nice， 下边的这个咖啡液喝起来有点黏黏的感觉。欢迎你们来到 PT Coffee Shop， 我是今天你们的 AKA 街头咖啡艺术研究拉花技术画线必有秘术的 Golden Barista。 哇，弹幕的朋友们，你们可以猜一下这是一个什么呢？猜一下，那就请你们弹幕留言。哇， amazing 啊，哇，你看这个奶泡的质感打的，你之前是在那个日本蓝屏工作过是吧？对，我是在1号店是最长的，我是工作了4年。你在蓝屏子工作了4年？对。这个第一感觉，感觉上海的咖啡店怎么样？第一感觉是，我昨天第一个去的是蓝屏的1号店。啊。然后我就是感觉，虽然人很多，但是他还是有交流的。嗯。因为我点的是中国小时的那个。啊。但是他会说，我一定要为你介绍一下，他到底是老房子的一个元素，然后还有苏州和这个咖啡的这个。Shower Blend 拉花的冠军，没事，和公司一起合作，对，和烘焙的这个厂子一起做这个冰点。谢谢叉叉小姐姐，这个竟然有礼物互换环节，我也带了一个东西，就带了一个我们的周边，就我背的这个。但是呢，我觉得你更适合这个灰色的，就是我们做一些这个周边呀、啊，然后我见到一些朋友都会送一送。你平时喝牛奶咖啡多还是黑咖啡多？其实我喝，我是在上班之前，我们一定要喝手杯的这个叫吉米拉的大绿，就是那个直布罗陀。哦 ，Cortado。对对对，名字叫 Cortado， 是一个艺名、啊。但是我一般上班之前，我都会点一杯这个、啊、来喝，我不会喝黑咖啡手冲，这是最经典的一款。这边这个 Bagel 也蛮好吃的，专门的 Bagel。Bagel 加咖啡，就是，有点澳洲的感觉。上次有个
我很喜欢。味道怎么样？你觉得？我觉得特别棒啊，我觉得挺好的，就不会没有那个白酒那么呛。这个如果要是不跟你说里边加了酒，你能喝出来有酒味吗？有一点点。那个白酒味还是可以感受到的。我闻的话，其实闻就闻不到，闻不到。哦，是吗？哦，闻是闻到。还有这个，能不发吗？他是我广州带过来的朋友，过去来玩两天。中间是椰奶，然后底部是奶油和浓缩去打发的一个泡沫，搅拌均匀之后呢，在油吸管一起喝。这杯也挺热带的，因为它有用到椰奶嘛。满眼的绿色没有了。哇，你这个形容可以吗？哇，单独的喝水，然后椅子就收纳到这下面，看到了吧？啊，对，然后晚上的话就一栋可以坐十多个人。那意思就是说，这个晚上会挪到这个靠墙的位置，桌子会挪到那边去，然后这边的话有单独的一个课桌，然后这边也可以坐。哦，了解了，哇！一会儿我一拆你就知道。你们这个是资源重复利用。地方小，没办法。开心果都是地方，我这喝着好香啊！你要尝尝吧。嗯。而且粘稠而且。对。这是啥东西啊？这个嘛，其实这个不是冷萃，这是。是全自动的一个机器做出来的一个咖啡，啊、可以尝尝、哦。因为当时我为了出破洞，我没办法带机器去。但我的那个供应商，他的店里有机器可以帮我做，就是那个很贵的那个全自动机器，你知道吗 ？Eversense。对，用那个做出来的。嗯，可以尝尝看，我觉得还不错。来，你先来，你先来，你先来。好，像酒的味道，绍兴酒。它是热萃，但是把它萃好之后放到冰箱里，挺好喝的。其实它只是在干净度上面没有跟就是跟冷萃比不了，但是在口感上面差不多。干净度很简单，你过一遍滤纸，把吸盘滤掉，好了。对，小伙伴，这是我们那个淘宝店上一次和 East Coffee 联名的这个咖啡豆。就是非常抱歉的跟大家说，就是我们这个咖啡豆刚上架两三天，然后呢贵州就被封控了，然后呢所有的咖啡豆都发不出来。所以说呢，我就跟他们商量说，因为真的是即使是我们这个快递发不出来，但是呢还是依然让买这些东西的小伙伴等了这么长的时间。我就跟他们这个East Coffee 的厂家沟通，就是说为了弥补让大家等这么长时间，我们在发货的时候呢就额外的多发一包挂耳咖啡，然后我也会额外的再放一张明信片进去。那明信片上面呢，我也会亲自的手写清楚为什么这么晚才给你们发出来。非常抱歉，真的非常抱歉。真的是每一张都是自己手写的，所以说你可以看每一张这个字体都还有点不太一样。那这背面呢，就是我去全世界各地探店的时候呢，当时我觉得让我自己蛮深刻的这种片段。你看全世界各地的人的喝咖啡的这样的一种状态，包括你看这个老太太，这每一个照片里边，我其实现在回想看起来都觉得蛮珍贵的。那这个店呢是在这个前滩太古里，他们在嘉里中心啊、永嘉路都有别的店。你去的是哪个店？永嘉路。不敢点太多了，点太多了我们这个午饭超标了。超标了、啊、我觉得这已经超标了。已经超标了。对、其实我吃个午饭都是15块，可能20块钱以内。今天要200多。等一下这个必然买单了，我就不跟你 separate 了。我已经买了。已经买了。难得吃一顿好的，是不是？很饱满的一杯咖啡，就是既平衡又干净，带有酸甜感，就是很舒服。这杯咖啡是多少钱？
25其实很便宜了，25块钱在这种店里边，这种店里边通常也要卖到28到35之间，是不是？一杯美式，我去，毕导太会点了，已经流口水了，怎么？来开吃吧，咱们开吃开吃，哎，直接手拿就可以了，这份给你。它的汁水，还有牛油果，还有它里面的那个酱啊，就特别嫩。哎，骑车压马路，压压马路，逛逛街，走。一直是吧？队长，我感觉这个我有点跟不上你的节奏啊，你这个骑得有点快啊。车子速度很快的啊，而且非常急。这条路是永嘉路，这条路呢是嘉善路，那它这个台湾卤肉饭就在这个路口。卤肉饭，芭乐汁配的菜，这边还有这个一小杯茶哎。这个拌一下，我点的是这个卤肉饭套餐，刚才这个我听老板娘跟别的客人在聊天说，他们的所有的菜都是没有加味精的。老板娘哇好热情，特别特别亲切，他那个卤肉这个做的非常嫩，